谢谢。大家晚安。姐你好，今摆介绍一下高丽菜的妹妹啦，叫高丽华，这四啊个我叫啦，嘿妹。啊你啊，你叫高丽菜哦？我来个四啊个。哎呦，啊是讲也要看到高丽菜遮水的嘛，足少看袂到。哎妹，讲啦，真难得，这类上介贵。嘿啦，佮还规是个红拍牌的高丽菜。我第一摆看到高丽菜是红的。哎呀，但是说真的，它很让人家容易记得。对呀，哎，你知道我对他印象很深刻，因为不常见面，但是 FB 每次都可以看到丽华姐。对。哎，袂歹呢。哎呀，所以你看你一道就会认得你啊。是啊。爱线啊。对啦。你讲啦。哎，我们就是要把本事表现出来啊，把你最好的一面表现出来，让大家欣赏。我看你不要出个场嘞。对啊，你就是拢敢气呀。不是，
无拄啊排队才帮排礼拜。哦，安尼哦，都照排。安尼。哦，安尼我今日较有这个营会使甲你主持。哎妹啊，无吼，大家你讲高丽菜我都唔知啥。是啦，无啦，因为我唔知讲有迄个红色的高丽菜。是啊，够好哦，的。是啊。哎，安尼印象较深刻，你知无？系啊，对啊。这样就会让人家记得你。好，安尼有机会啊，吼，再过来唱歌。好，谢谢，谢谢丽华姐。